我测评过无数台洗衣机，对市面上的各类产品已经是见怪不怪了。但今天这台居然能够让我眼前一亮，迫不及待的想要推荐给各位。如果你最近也在选购心仪的洗衣机，那今天这条视频我劝你1秒也不要错过。今天要测评的是海信活水洗衣机钢琴式 H8，先看颜值，典雅大气，不愧是撒贝宁赫韦海信冠军球景房的同款，真的摸起来很舒服啊。当然专门用海信洗衣机给你护理过，护肤级的护衣，感觉怎么样？相当柔软。关键是这530毫米的超薄机身，在直驱的洗衣机里面，我还没见过比它更薄的。而且我们家里面一般都是600毫米的柜体，即使是预留5厘米安装空间，也妥妥够用，能做到平嵌的效果，再也不用担心凸出来破坏家居美感了。家里好看了，生活的心情才会好嘛。再看洗涤，536直径的超大内筒，搭配上活水洗科技3.0，洗净比活活干到1.259，我愿称它为洗净界的珠穆朗玛峰。就问你怕不怕？我们直接准备一件造得够脏的衣服，当场测评一下。哇，闪亮如新，这去污能力嘎嘎强。得益于活水洗科技3.0，有效激发水活性，去污能力直接提高22%。你有没有洗完衣服后发现衣服变黄变硬过？罪魁祸首就是水垢，而它拥有活水磨合，阻垢率高达93%，和发黄发硬说拜拜。不仅是水垢，对真菌、细菌、病毒、螨虫也能搞定，除菌率高达99.99%，而且它居然能在洗净效果做到这么好的同时，还相当的省电。就这么形容吧，1度电能洗10次衣服，这1年用下来也能省下不少钱，不是？再看烘干，我测过的很多洗烘浴巾机要么就是烘得快伤衣服，要么不伤衣服，但要等巨久。我就一直在想难道就没有一台机器能够做到2全其美吗？它做到了，海信活水洗衣机钢琴式 H8搭载巨好烘系统，烘干快1倍，用电省1半，而且它柔性温度曲线的烘干过程，保证了你的衣物受到足够到位的呵护，能烘得又快又好，鱼和熊掌都兼得。光说不练假把式来，这是一件依旧被我造得很皱的衬衫，我们当场烘干看看效果。哇，实践见真章兄弟们，这平顺的都省得我晕了。咱们平时的衣物尤其是高端衣物，还可以用它来护理，堪称护肤级护衣。咱这高端衣物就得享受这高端的待遇。首先是深层清洁，它拥有超大风量除尘、高温除菌，99.9%的除菌率，主打的就是一个深度，还有补水润养，15分钟内就能够做到非常好的除皱蓬松，让咱们说走就走。再看离子清新，快速消除衣服上的异味分子，这个功能咱们吃完火锅烧烤之后就很有必要。最后这个香薰新风还能给咱们的衣物直接增香这样护理出来的衣服让人情不自禁的就想多穿一圈。经过今天的测评我想你们应该明白我为什么要迫不及待的推荐它了。这样一台在颜值、超薄、洗净比、烘干、护衣效果等多方面都做到相当出色的海信活水洗衣机钢琴式 H8，堪称是全能6边形战士。正在选择洗衣机的你还在等什么？赶紧冲！